能瞅着吗？够熟感。退出来了。咦，这咋？这功夫，这就跟好刺似的。这个就是不是属于东北的那个大鹅，这就属于燕鹅吧，是说的南方的燕鹅。吓一跳！这吓一跳，就这地方，这是关键。叫我妈给你拿过来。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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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烫烧了着呢。这玩意不是俩人干的熟了。画透了吗？没有吧？正好这样，你画透了不好做。别烧手啊！烧啥手？要跟鸭子差不多，瞅这样啊！鸭子大多，这6斤多。哎，不聊这玩意儿。这你干啥？这没这把握，你干啥？我妈可会想招了。这玩意有啥用啊？给它搅了，给它，给它那啥的，给它冲上呗。开戏。就得一块一块先卸开啊！等回头搬家了，你就我给你买个大菜墩儿，嗯，是不是？大菜墩儿啊！啊，这就够用。大菜墩儿高一点的，啊、这个太矮。行。哎呀，快走啊！啊，我爸这过一辈子大奶了都。啊？肥不肥？行。不咋肥，不咋肥。这不，这就是不错的了。太肥不？你看。先找骨缝，这都不用啥，这是不是专业？啊，嗯，那这个是能煎，不要这东西吗？也有专门吃这玩意儿的。哎呦我的妈呀，这个你现牙口不好的，图一远乎的吃也行。啊，都有缝的，你看。就脱了。我爸整那玩意可细了。嗯。哼哼。那这扔得有一斤。必须扔的东西，这你能吃吗？哎呀，籽又刮了吗？哎呀，他愿意吃活肉。这脖子太长。脖子长，这咽长脖子嘛。这俩有层老皮儿，就这么简单，这活。嗯，这不简单。这个不是，好嘞。泡个血水的。不能干呀，这。这搅水盖就搅扔了，啊。哎呀，哎，好，出了。上水，开火。开火吧。葱姜，再来点料酒，不高盖锅，怕不烂，不咬不动。嗯。你这一抄，这又就塞气就出来了。那是，这毕竟。哎呀，慢点慢点，这个锅就是有点滑锅。煎熟吗？煎熟炒菜使的，你是搞大灶子使的这是。这啥？这么长？交完钱了？交完了。84.8。84。嗯。200块钱的。啊。这家伙，我爸这个擦呀，你这。擦，你崩他哪都是，那做饭不得整一个？哎呀妈！那天做完饭人家你炒，炒没了啊！哎，那多了，一炒都脱水了。嗯。来点料酒，再来些料酒，生抽，生抽。这大鹅不肥哈，不肥，没啥油。对对，你吃正好。嗯，我妈吃正好，你别说我吃正好。妈还能不吃这个？现在吃土豆片儿。
好嘞，这干泡嘛是吧？嗯。这家干吃个大的，你看拿上来。没过吗？嘿嘿，那必须的。正好。那是有书的东西，还不正好。好了，鸡鸭鹅婆。这家也40分钟呢。我爸泡的土豆干儿哈，我看宽粉，土豆干儿宽粉，对。Later， 这烂不烂吗？妥，太好了。没点盐，开了。豆干儿，兜里头，条搁上边。对，好嘞，搁点葱和姜呗。那出锅的时候你不得搁点调的味儿吗？那不是蒜吗？啊。做姜给锅里面，不抽，老抽，哎呀妈呀！啊，嗯，这色儿上来了哈。那还焖一会儿，葱和蒜，哎，这蒜味儿上了，大鹅肉都烂乎了。对呀，这都烂乎了。关火。哎，好嘞。妥了。哎，你正好，嗯，这没的。这他妈的。老正经给老好的，正好。正好，俺们这有个叫正好的，是不是？嗯。那个，嗨哈喽，大家好，我是胖妞，这是不是那种东北纯笨大鹅哈？就是我爸在市场买的，就是一般饭店的那种鹅锅都是这种鹅，对，是不是？嗯。那个，开饭，开火，喝酒。这家伙的，来，你这还带节奏的呢。来吧，吃口菜呀，整一口，我先庆祝一下，是不是？这就暖气也来了，是不是？那暖气来了，庆祝一下。小锅是不是行吧？行，要烂锅。正常这个干巴点好，人家牛锅，你像我二婶炖的都干巴，是吗？嗯。干巴，你看，俺们这就是加点汤行，对，搞点菜儿啥的。一会儿不行还能搞点酸菜呢，是不是、啊嗯、这就可搞不了了，一会儿就搅干了。搞酸菜好吃吗？好吃，没有汤了。这都吃不了了，还酸菜了。但正常时间要是够用的话，不用搞高压锅压。嗯呐。不用搞高压锅压更好吃。嗯。再说这个鹅好炖。好炖，不像咱家大鹅。你这鸭没啥毛病，那个高锅那不压了，不焖那个，不高压锅焖那个。没有那么烂。对，来这回肉给你吗？我不要大腿儿，都好肉。爸，这是鹅。不要，我自己压高。鹅下巴壳。高了呗。这还穿上一个呢。其实这大鹅没有啥肉，肉不多。没有那个，你分几斤沉的？你这分大的算小的？这个就算中溜的吧。你要退完8斤沉的，给你看看。套手啊！去了去了。嗯呐，怎么样？行。我这里有我之前用的啊。我的妈，你还得放不放？不是，容易引起误会。半碗肉呢。爸，你来不来大米饭呢？真不来，一会儿。那天我妈没给我黑米啥的哈，嗯，啥也没给我。嗯，小暖气一给，这屋马上就温度就上来了。嗯、来吧，这时候有点热气就行，不用整那么热。回头拿个温度计上那边去量量去，搞那嘎子。看看它能达到多少度，咱那屋一待就知道多少度。你这大爪子，你吃吧，你吃给我吃的。不是我有这个呢，哎，我这个你要不要这个？怎么样？不要我在这鹅脑的，这鹅脑不应该我吃的。那你吃你怕呀？这玩意不是头，你咱们能吃吗？人不吃没办法。嗯。赶的话给吃的话还赶的咱们不是头，不是头你喝那块呗，不是头你往头上倒。
你猪肉嘛，猪肉不要吃吧。你要吃啥还得来个翘皮壳。不是翘皮壳，你不吃也没有。现在目前来讲，就是炖羊肉。能咬的。嗯，能咬的。没听说整羊肉吗？嗯，你不能老吃羊肉，我也不想吃肉。总咬不动，这咬不动，那咬不动，就吃不香臭了。越咬不动的东西它越香，能咬动那个它就没营养，就不香。给你心眼儿，心眼儿你吃吧。给你，你那心眼儿比心眼儿强多了。你看石榴瓜子，石榴瓜子你愿意吃？我妈愿吃心眼儿。我愿吃心眼儿。你就叫你爱吃啥，你就吃那个。肚囊皮那块鹅皮，我才不吃鹅皮。这个是这块有最好，这谁扔的？我扔的。这不要了。不要了。你那别吃。你家那鹅有点压大劲儿啊，是不是？嗯。着急呀，不赶趟。我吃这个，你看，我吃这个，这都是些骨头啊，这缩了个味儿。哎呀，咱就吃点肉啥的，咱不吃骨头，妈给肉，这个肉好的。你这给我这骨根儿，这爪子你腿根儿，那你爪子，那我啃，喝啤酒啃爪子，你愿意啃那玩意儿啊？我愿意吃鸡爪子，也护点鸡爪子吃吗？护鸡爪子，你不说鸡爪子烫人吗？嗯，那还吃？吃啥不烫啊？高点劲儿它就热啊，嗯，它只要不凉，它不往出吸热，它就不冷。嗯，外边还零上十度呢，还是不有点劲儿就热。你看我跟谁在一堆，说我像谁，说我像我老姨，说我像我五姨，说我像我二叔，说我像我爸，那都不像。你真正像的人吧，真的没看着，没出来呢，没看着谁呀？像你大姑，像你大姑和你老姑，你是最像最像的。哼，你看小娟就不咋像，谁说你咋那么像？那羊嘴虽骨嘛，那你大娟也真是骨。大娟儿，你上老家人了，最少不像老家人。我像我大姑，我大姑在那哪儿？呼伦贝尔。我没说来年说啥我也去一趟，开小车拉着你。你让大伙看看像不像大姑啊？因为大家像我大姑，但是我大姑吧，就是咋说呢，比较注重健康饮食啥的，到时候不能让喝酒。你看你是不是不能？我二哥天天看我视频，反告我大姑哈，每个回头喝点酒，别不让我喝，我可不去。你老姑，你大姑，你都有点像你三姑，你二姑，你各方面脸型都像姑姑。我这是综合了我四个姑姑的优质优点，是不是？不像姨家，不像姨，因为你姨家长得都太好太优秀了，都是名牌啊。姑家长得也优秀啊，姑家长得差呀。姑家是一般人，实在人。这长得没用，还实在人。嗯，哪个不实在人啊？不长相。长相还有实在吗？长相还能看不出来？长相他妈，我说过，我昨天在说那长得憨厚，憨厚南方人，我都不知道啥意思。那我一看长得就憨厚。嗯，就是啊。长得，我妈讲话那词儿咋着？不作鸟，是不是？你看有好词儿，你二叔还来瓶啤酒。我二叔轻易不咋喝啤酒。嗯，他不咋喝啤酒。嗯。喝啤酒好那啥，好肚子大。嗯，你不要啊！我不要了，你去抓子。
你愿意吃啥？我吃。我这啥肉都行。嗯，给你这个素瓜子。我不要高丽面，我自己整。素瓜子，我给你夹。不是，不是，我给你夹一个，显示我对你的那啥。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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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他不要。我这人不行，我这人这个性格。他不愿意吃水瓜子。吃饭一般不用谁给夹，你谁夹吃不饱。哎呦我的妈！我自己吃。你这玩意没相中那个。我就没想到当兵人出身吧，能想到吗？那可能啊。吃饭一般不用谁给夹。当兵，我们当兵一个桌吃饭。你这石榴花是不是咋好吃、啊？我们一个桌吃饭，我们谁不吱声，就搁吃自己。你当兵还能不哭溜吃，还能唠嗑。我就还能唠嗑，人家还能唠家常，哪有功夫唠？吃饭的规矩呢？还不规矩的话，你也不能那瞎说。正常人古代的古训，人家一百多人屋里都食不言，寝不语，一个声都没有，对吧？好吃不好吃的，但是你说吃顿饭也不说一句话，吃的挺憋屈是吗？人家说话就是领导说，领导人吃饭了，下达啥印讲话了，人家说两句你听着，剩下。去到领导说话哪你说话的地方，那是赖说的。那公共场合咱也不大声喧哗呀。不大声喧哗也不允许你说话呀。你到成菜就成菜，到成饭成饭，人都给你整板正的。你像你妈行，人家管咋地，人家够鸡，你吃饭啥的别人挑。挑随口、哦。不要了不要了，买上。嗯，一人一杯半。不要了，因为的嘛。我这吃饭呢。妈，你说你们姐几个这个手都一模一样，瞧瞧。嗯。不是这咋这是怎么咋的逗嫩逗嫩的吗还逗嫩逗嫩配合配合哎呦你玩点手有啥呀都一模一样的我五姨我老姨都说我二姨那手像是鸡爪子似的不是鸡爪子就是特别瘦我这手青筋暴流的看我这手来吧还有一杯酒啊一会儿慢慢喝我就这些、嗯、那个我爸一会儿再啃两块骨头就一杯喜酒那个干杯感谢大家啊干杯祝他。大家炖的话不用高那个高压锅我们这是我回来晚不赶趟完了之后高压锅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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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常的话高铁锅炖就行完之后稍微干一点别整太稀。我们这是一家一个吃法就是这意思。不是我们这都有牙不好的。那会有岁数大的，嗯，所以就就吃这样事儿的。那嗯，你要年轻人吃吧，你就是吃点蘸点硬个蒸的，对，硬个蒸的那种。吃就是包括里边放的土豆干了、粉条了，都让它硬一点，嗯，能咬动。对，对，能咬动，全在吃的香。对，那个感谢大家，非常感谢，明天见，拜拜，拜拜拜拜，非常感谢，嗯嗯。